个开猛禽的小姐，哟，头碰了。这小短腿好可爱，被他发现了，快溜。好笑吗？行。你不是在拍我吧？我没有，我就是记录生活，随便拍。那个，你头没事吧？你喊一下。憋住。我差点憋不住了啊。抱歉兄弟们，他的确有几分姿色，我没忍住。我那个筷子有点重，我以为多大点事儿呢。在这儿。我这大体格子，半块地的，这手到擒来，轻轻松松，随随便便。兄弟们草率了，是有点多啊。累死我了。今天辛苦你了。哎，没事。我能说有事吗？这家真好看。得嘞，这水甜甜的。那是我的水，你在这儿呢。我给你洗洗。我等会自己洗吧。完了，我初吻是不是算没了？我那个，就是我先走了。溜了。